มันก็ต้องออฟฟิศชุดจูหลูสร้างออฟฟิศเชลชุดจู这个有个了房间，然后你看它有partition，屋顶已经做，它是有ceiling了的。每个房间里面都有一个窗口，因为这个是 end lot 的 unit 来的。这个是我的名片，如果你需要到我的帮忙，你可以 call 我。这个是后面 office 后面有个 ceiling，这有个房间，这里也有个一间房间，这里是厅，第三，这里全部都有房间的。马哥大 office 和店屋，我有多间选择，租和卖都有。最后，谢谢你的观赏。如果有什么意见，可以联络我。